资深演员罗洛林的三女罗以芝和2006年香港先生冠军陈志健结婚十年，两人去年宣布离婚。今年三月，罗以芝被指疑似同新欢十指紧扣影子合照。今日罗以芝在社交平台疑似正式公开新欢身份，两人合照劲亲密，男方在其中一张合照更将手放在罗以芝的手臂上。不过家庭合照就未见新欢踪影，可能仍然仲是了解阶段。罗以芝去年公布离婚嗰阵，罗洛林接受传媒访问时坦言罗以芝曾经向自己提及离婚决定，但不知道他们会在网上宣布婚讯。直言不开心的罗洛林又指不知道他们离婚的真正原因。